平时7点起，周末4点起，今天晚了半个多小时啊！起。大家早上好，今儿我要去一宝藏城市不周末。说到这个城市啊，在我这儿可真是压箱子的一个好地方。因为做旅拍这几年，这座城市我一回没去过，但呢又是我特别喜爱的一座东北城市。走起，吃早点，锻炼。不管干什么，我特别喜欢在一大清早就出门，一年四季皆是如此。早上起来的空气和早上起来的安静，高铁北京朝阳站，这个高铁站真是不错，哎呀。特别是去东北方便太多了。这高铁站有早点，你看这2楼西少爷、京八楼、庆丰、永和、真功夫。说到这儿，肯定很多朋友大概其能猜出来我要去哪儿了吧？你猜对了，我就是要去这儿，大沈阳。不是哪去不起啊，哪更有性价比。这个梗儿真的是。如果我没出过国，可能看到这句话还认为有点吹牛叉，但是我也走了不少地方了，这句话还真就是那么回事儿。它不是说有没有性价比，是国外你这玩儿，对于咱们中国人来说，跟国内很多地方没有可比性。咱国内吃的好，玩的好，这就好比吃饭，他那个什么鹅肝酱那些大餐，一顿就够啊，甚至有点顶。那咱这个家里边这猪肉炖粉条啊。小龙虾呀、串儿啥的，是吧？那这一个礼拜最少得整上2顿，常吃常往。好多文旅的广告，现在房地产下来了，就开始运作文旅。看，这么近那么美，周末到河北，我们老家的广告 ，C 位还是。今年冬天哈尔滨的冰雪游火了，这就出来一个哈尔滨的梗。那我今天到沈阳去，应该叫啥呢？阳啊，我们石家庄叫啥呢？家庄啊！哎呦我去！这座高铁站有通往东北很多城市的高铁，这以后啊，咱们就是高铁上的周末。一大清早的车站人真多，有好多一看啊就是去东北玩的。这东北啊，从今年开始就彻底火了啊！铁子们。最车上的旅客到6B。高铁的速度是快，列车出发也就是40分钟左右就进入河北的境内了。承德境内山路多，列车跑不起来，时速也就300公里左右。高铁的卫生间，这车越造越好，你看多人性化，一次性马桶坐垫都给配上了，这就是2等座。洗完手了以后给纸抽。列车干净明亮宽敞，驶出河北境内以后啊，就进入辽宁了。辽宁白茫茫的一片，最近也没怎么下雪。我们即将到达终点站了，请您整理好行李。沈阳站下来就有地铁。现在全国都一样啊，无论到哪儿都是手机的出行码一刷就行。买不买票都不用，只要你手机某信某宝刷个出行码就可以了。地铁1号线完了，从沈阳站上车往13号街方向，坐上一站。我还想他妈吃黑龙江，玩儿去，哎，咱家俩上这种，大家。下了地铁，往前再走350米。
来啦，盛京老四季。收钱发到账19.2元。一共多少钱？出示付款码14.2。进门买票，隔壁取餐。看着这柜台里穿着白大褂的大姐，有没有过去国营大食堂的那种感觉？哎呀，这辣椒，这辣椒闻的，它炸的就香啊！哎，老四季抻面，我每次到沈阳来，下车第一顿饭必须是这。山东的朋友总讲，没有一只小鸡可以飞出临沂。嘿，我跟你说，沈阳这更猛，连鸡架子都走不了啊！鸡架子吃法可多了，煎、烤、烹、炸、蒸、煮、拌。这一大碗面5块钱，实惠吧？鸡架子我要了大个的8块。就是那个味儿。这鸡架子跟别的那个什么网红小吃一点不一样，这鸡架子在沈阳是有历史的。在建国初期，沈阳这块有个南塔屠宰场，就专门宰鸡的。那个年代，因为后来爆发那个朝鲜战争了嘛，这个屠宰场宰出来的这个鸡肉，还有这个鸡蛋，供应前线，供应部队了。特别是沈空是有那个飞行学院嘛，飞行队，那可是新中国的宝贝啊，空军部队。这个所以就是老百姓当年就是老百姓再苦也得让部队吃，就是所以这个屠宰场的鸡肉、鸡蛋都供应部队，从而也就造成每天这个沈阳南塔有大量的这个鸡架子。当地人说这玩意儿也不能给它扔了撇了，不白瞎了吗？浪费了。就开始说拿这个回家做。沈阳人嘛，热爱生活，热爱生活的人就爱吃，所以他们就研究出来各种做法，熏的、酱的、烤的、炸的，对吧？腌的、拌的、煮的、蒸的。最困难的时期，沈阳人他不缺荤啊，再不济他这鸡架子就挺好吃的，而且成了传统了。打那个时候起，鸡架子加啤酒就是标配，经济实惠。沈阳这座城市给我最大的一个印象就是，我个人理解啊，不争不抢，心态超级好的那种，特别乐观，凡事都特乐观。一座奉天城，半部民国史，哎呀，都不能说是民国史了，这地儿从明末开始就发达了，得说是一座沈阳城，半部近代史。这老四季啊，沈阳有10多家连锁店，它这个我为什么来这家？它最火的，你像总店呀，还有那个帅府店，那都是网红店了，去了肯定排队。铁西这家这个点儿排不了队，而且离火车站近，地铁一站地就能吃着。下午逛逛大帅府，真的啊，大力推荐。来了沈阳，一定要尝尝老四季的这个抻面，鸡汤啊，汤底。CD， 拜拜。谁把红豆一丝一缕磨成香，让相思从风洗礼一城江。惊鸿入耳，温柔了沧桑，愿喧嚣城市把我们遗忘。听你呼吸里的伤，听你心跳里的狂。
不是打打杀杀，那江湖是人情世故。